今天和太太去罗斯福路办一点事情，结束之后有空档就开车过来这边。一开始我们是从文山景美运动公园这一头进来，进来有草皮，有厕所，然后有连接的步道，连接到文山森林公园。走的路线是参考网友所提供的 O 型环状路线，刚好绕公园一圈。一开始是有一点上坡，之后上了林线之后呢，就开始平缓了。上了林线之后会先经过过景平台，接着右边的岔路我们就不下去，因为这个是待会要回程的路线，之后会再经过瞭望平台。从去探险之丘这里看得出来，当时规划设计还有施工上的用心。回程有一段是泥土路的上坡，整个文山森林公园最特别的一个路段应该就是这一个树梢步道，走的时候视野相当的辽阔，相当值得一来。最后的回程我们是走一开始的右岔路，最后一站上坡了，就绕回去原来的出发点。结束今天的行程，下回有空再带长辈过来。再见。